碧落大陆的日出日落，就像我们兜兜转转的人生，该回来的还是会回来。我之所以跟你走，只是为了寻找一个答案，我是谁。我终于找到你了，洛洛。看来有人在我婴儿时期就把我的脸改了。无论你长什么样，都是我唯一认定的女孩。但我必须知道自己是谁。赤血全身对你而言是一个机会。云起，我不信任你。我欧阳云起从未背叛过你，只是我没开口说出真相。我要的东西绝不轻易放手。我们双方谋划的是一件足以改天换地的大事。时空重启，女神归来，她新的时空中苏洛根本不会出生。我要让所有人跟你陪葬。我还在这儿，我们都在。那些我不认识你的时光，没有陪过你的岁月，我要全部补回来。和你在一起的时间，我要比任何人都